收起来排球的观众，大家午安！弃牌19年的甲级男女排球联赛，我们在这个礼拜移师再往南走，已经走到不能再南了，来到了屏东。12月2号，我们在屏东要来看的是2支，一个是台北的康体，要面对的是云林的美金农。而今天2支的大专班底的球队将要进行今年球季第3跟第4场的一个初赛。 现场真的是很难得了哦！这几个礼拜，这个秘书长就不演了啦。那今天呢、在比赛的之前，来看看各队的一个成绩。目前连庄是5战全胜啊，是13分；屏东台电10分，那桃园台产6分，云林美金农跟康体各1胜3分。那彰化三大有限上礼拜有点可惜，2比3败给了屏东台电。那指引仅是拿了这个2比3的1分。好，现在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我们的于清芳于秘书长，跟我们一起来看球。 你就不赢啊！对，弃牌结束，马上又大专连5天，要赶下来这边播弃牌，哇！你真的是这个啊，什么角色都 OK 啊！我想排球是我们最喜欢的了啊，所以我只要有空呢，就尽量的能够到排球场来。呀，对，而且你看到这个大专打完，那弃牌，那然后再休1天，就休1个礼拜，又换女生，又要再打一个循环。对对对，我们女排就这个公开1级的，马上就要在高雄来进行了。啊哈。 所以说都是在南部，所以我想南部的观众真的是很有福气哦。那尤其在整个第一阶段来讲，是这12支队伍啊，这分别要先进行一个循环，那基本上就有很多的对战。那就像今天我们看到这2队，哇，这也是前面刚打满了5场。那其中啊，也可以说是今年大专的这个超级强队之一，以这个师大为班底的云林美金农，前面5天，哇，真的是不啰嗦，就15比0。 干脆啊，15比0啊，没有输掉任何一局，不是任何一场哦，没有输掉任何一局。那以这个国北教大为班底的台北康体，在前面的5场是4胜1败，那当然败给了中原1场，那其他呢也都是过关。不过看起来2队都还会是整个这个第一阶段跟整个大专来讲，跟整个这个大家所指明跟最不想遇到的对手了哦。对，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看到以这个。 美金龙为班底的这个这台师大为班底的美金龙啊，对。那其实我们看到在大学的联赛里面呢，其实以台师大来讲的话，也沉寂了好几年了哈。是。那当然可以看到他今年的一个展现来讲的话，其实有他的水准呢，已经都拉升上来了呀。 好，2位包含审判跟技术委员。不过刚刚提到，其实当然了，2队啊，因为昨天还在彰化拼战。不过有趣的是，因为台北康体为班底的国北教大，他是打完是3点多，就他们是先回台北哦，回台北整装换装，不要带错衣服，然后今天才从台北再风尘仆仆的来到屏东。是，那。 对，这个师大为班底的云林美金农，因为昨天打得比较晚，所以直接打完就杀下来屏东，干屏东一个电魔哇！所以2队真的非常的辛苦。2队的这种所谓的这个战术策略都不太一样，有一个是先回去好好的这个休息完，隔天来；一个是先赶紧到，好好睡。是，当然现在来讲的话呢，因为学生的赛季也都开始了，那大家都很清楚知道说，我们的企联跟学生之间哈，其实他们就是会挂在一起，所以这些选手真的是非常的辛苦。77号温义凯。 不过我真的刚看到这个师大为班底的云林美金，哦，大家都臭兵臭嗨嗨啦。那当然你说5天打个15比0，对不对？对他们精神力来讲，基本上就觉得很轻松啊。对他们来讲的话，当然我们每一场能够3比0来讲的话呢，其实可以节省很多的体力的。是。那包括昨天虽然晚到了，今天好好的休息一下，可以看到今天的一个初赛里面，大家精神奕奕。呀，好，来看看今天的台北康体的一个先发名单：陈超喜举球，那举队是雷诺，然后呢在 整个中间来，郑振瑞哇，这2天表演的相当不错，李元主攻啊，然后2位中间包含的这个6号的廖鸿生，还有呢是这个5号的王俊杰，这是在整个台北康体的部分。在云林美金农部分来看看，许美中今天哇，好久没看到美中了哦，温义凯2位主攻手，然后呢在整个中间手部分包含林玉君20号，还有16号的李俊佑。 另外呢，再加上69号的洪荣发哥，再加上举球18号的林家伟。哦，当然两个阵容唯一的不同就在于，当然因为云林美金农有许美中没有打大专，所以他应该算是最没有疲累感的。
啊，最没有疲累感。不过他当教练也蛮辛苦的，因为前一阵子才高中联赛结束啊，这种精神的一个耗费啊，对他来讲啊，也是伤了蛮多的脑。呀，所以说讲实在话了，其实就像刚刚这个秘书长所提到，其实喜爱排球的人呢、啊，没有一个人是轻轻松松在过的。好，然后要么带球队，要么关心赛事，要么自己比赛。哎，刚刚秘书长一进到那个贵宾室，大概这我队友，这我队友，这我战友，哦，要许啊，野场王就对了。中间的快攻，哎呦，厉害哦！一上来就是一个中间的一个突破啊，哇，康体的整个6号的廖鸿生，哇，相当犀利的一个中间突破。这喜欢打球到哪里都是伴啊，都是球友啊。对啊，其实透过这个我们说这个球赛，不管在任何的场合里面，你可以结交很多的好朋友呀。好，美中接球，这球出来，美中，哦，打一个台阶。是有些时候就是调整一下，但美中进来，让整个队形啊变得是更多样一些啊，更完整一些啊。对，你可以看到，尤其在美中加入到云林美金龙来讲的话呢，因为他毕竟是老大哥，也是老学长了哈。那在正中里面呢，他也发挥了他相当的一个重要，就是可以带领这些选手哈，这个在整个的球场上面更加的稳定。好，这个没打死，这球拉出来给发哥，发哥轻轻的扣直线，还是找到了空档。哇，洪龙发这我那天礼拜一我有去看大专的这个第一天嘛，我看那个洪龙发第鳌白的神哦，有够轻松的。这个打完了7年啊，这种的历练呢，再来打大专队啊，这个其实是比较轻松一点。呀，哇，徐美荣这球有点过头了。不过很有意思的，就是说你可以明显的感觉出来，确实有经过这样的一个洗礼，炮火的洗礼哦，真的是那个整个跳的高度也好啦，那个出手的信心度还有落点，感觉上都更精确一些哦。对，2-2。哇，这球是发生什么事？这很明显的被抓了一个连击啊。对。而且你看到现在发球的是副攻手郑正瑞，郑正瑞在整个国北教大，在昨天面对中原的比赛，哎，第一局啊能够拿下，哇，他那个中半段的发球啊，哦，一个，我记得是连发5分还是6分呢？发球相当好。啊，这球顶起来嘛！呀！第一时间刚说他的好话，这个球没有能够把球给顶高啊。不过每一年都有一些所谓从高中刚上来的新血啊，真的，我们有时候尤其是看大专的比赛，就这个新血冒得很快啊。其实运动员他需要的一个叫舞台了哈，这个舞台能够让他多拉去历练来讲的话呢，在场上来讲的话呢，他会更加的稳定。哦，雷诺好球，又是一个拉到了最高点的一个直线的出手。不过这一次在整个拦网上面来讲的话呢，基本上是2个人中间也漏了一个大洞。在拦网来讲的话，我觉得我们比较欠缺的就是一个密合度了哈，一个组合。那个牌面没有，真的是那个默契跟那个整个牌面没有做得很好了啊。来看这个中间，曹伟做一个时间差的假动作，好球哦！这个举球的这个节奏上来讲，其实林家伟啊，这个动作其实让对方在整个拦网来讲有一点点受到影响啊。像俊佑这个的攻击来讲的话呢，其实他有点放慢了哈，他很清楚知道前面的对方拦网者已经拦到他的路线了，所以改变一个打法。4-4，打长线这球哦，哨音响，哎呦，是云林美金龙触网，触网的应该是林家伟。这一上来似乎还在适应不同的场地啊，屏东跟这个彰师大的场地是完全不一样。打一个时间拉着，哇，出界被县审判定出界，那现在就要看看，温义凯直接跟教练反映要挑战。这个球定的是很漂亮啦，就看那个落点了，因为球的速度相当的快啊。哇，那真的有的时候
你像这个礼拜看大专的比赛，有时候看温一凯跟其他的球队打，你都觉得有点残忍。因为基本上来讲的话呢，像他整个的水准哦，算蛮不错的，尤其他的整个进攻的路线的变化里面呢，他也算是蛮活的呀。我们现在都每次遇到温一凯，第一句话说：“哎，记得要选国手哦，啊，对不对？每一个球都要斤斤计较。哎，你看有啊，这个球压线，啊，就是要给他 push， 让他知道说他的目标就是一定要选上国手啊，要不断的那个自我的这个要求精进啊。对，那其实基本上来讲的话，男排确实速度很快，是，所以说我们说这个除了主审、副审还有线审的一个协调配合以外哦，真的还是需要这个所谓的一个辅助的判决了。因为真的速度太快了，有时候肉眼哦也不容易观察。呀，啊，没压死啊！哨音响的慢了一点点。哦，这个时候美津浓又提出了对，他要来挑战触网。对。刚刚在整个网前有一股小小的骚动，不过因为哨音没响，所以说现在是整个美津浓自己来挑战啊。好，基本上看看这一球到底有没有触网。刚刚是有这个网子有很明显的一个抖动了啊，可是不知道是球去碰到呢，还是这个人去碰到啊。来看一下。有下来的时候，整个背去碰到啊，背去碰到。所以这个教练团哈也要分工了。这有的时候呢，整个的这个所谓的总教练要去看整个的一个场上的执行啊。如果说其他的，包括我们说的这个这助理教练呐还有这个所谓的其他的训练员呐，要帮忙看其他的一些状况啊。6比5，哇，温一凯的状况很好哎哦。其实对了，其实从一开始看他打球，他的协调一直都很好啊，力量也有啊。对。那现在如果抛球更稳定的话，那个出来的那个球质就不一样了啊。再拿一分，7比5。这个球没有包到，对，出去的那个弹道的高度收，可是因为没有旋到球，所以就变得有点平射炮了啊。34号李源的发球，好，李源的发球，6比7。啊，可惜了。刻意有点想要旋的短一点吧，这一球自己的失误啊。这个自己出手的一个部分有点犹豫了哈，感觉上慢了一点，所以你可以看他在整个发球的过程里面呢，并没有把动作整个做完整，有点带推的，但是又推的不够长。李俊佑，翻过去有，再补一枪也没打死。温一凯后排穿出来，相当快速的一个出手。其实，在场上来讲的话呢，每一个选手都随时要去注意到说整个球的一个动向哈。像有机会的时候呢，不一定就是说我所谓的这个按照这个按部就班这个所谓的接球、举球、扣球，有的时候2颗就可以打了。其实只要是好机会，就应该直接出手啊。哇，这个雷诺也是打一个后排的一个长线哦。点啊也是一样打得很准。7比9。哇，发哥这个真的是看他弹跳跟看他出手，就真的很轻松了啊，很轻松了，跳得又高，出手点又准，可是其实力量只是100倍，顺着那个重力加速度下去而已啊。其实应该说是康提在拦网上面来讲的话，我觉得他并没有抓住重点啊。所谓的重点就是说我到底说我要去拦他的直线或他的斜线，并没有，他只是一个跳跃而已。
哇，雷诺这球想太多了，看到美中单扣上来，雷诺想要变换一个出手的节奏，不过没抓过去，力量的拿捏差了一点点，11-7。两队在上个礼拜的这个第一阶段的这个大专联赛是没有交手的啊，那要到后面才会交手。打一个时间差，打斜线，这球嘛是怕料有一点点歪掉，哇，这几球都是失误啊！从雷诺的后排到刚刚的这几分啊，也让分数稍微拉开。现在是台北康体喊暂停，7-12。哎，脸那要体外刚刚换了，人家都已经对了，你要轻轻跳、轻轻发又没发过，一样就准备好就照你正常发就好了。好，来加油来！不要抢！其实也有球迷讲说，看发哥在企联的表现，好像大专杯没有发力。这其实也对，其实我真的看，其实在有些时候他真的不用太大力，他只要把那个点打出来，已经很有威胁性了啊。对，基本上来讲的话，我们说排球的弹跳能力，如果说你是够的话，在空中的一个高度够，滞空的时间也够长的话，其实用打点的方式就很好打了。是。好球，好球！这是一个前后排的一个时间差，那一样啊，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前排的掩护。4号的李源在今年的整个角色也更加的这个重要啊。陈昭喜的发球，8-12。美中这个球修正后排，对，那其实你可以看到，美中敢做这样的一个举球啊，代表说他们其实在平时的一个训练里面都有去做一些演练。因为你可以看到刚刚那个球，它修正并不是高球，对，哦，而且是带有点比较低平的一个球。那当然跟这个温一凯的一个搭配啊，这个默契相当的不错。他应该也有这个礼拜有在关心，知道温一凯的状况很好，所以敢这样举了。哇，刚刚雷诺也是直接4号位这个大斜线。打点相当的高啊！刚刚那个球对雷诺来讲的话呢，是难度比较高一点，因为他是左撇子，又打这个斜角啊，避开2个拦网啊，也不容易啊。9-13，放短，好球好球！上去那个整个躬身的动作都做得很完整，蛮吓人的。突然间轻轻的抓进去啊！不过今天来看呢，以康体来讲的话，其实防守上面不够活了。他们虽然在占了一个大防守圈来讲的话呢，但是对于前面的球的一个这种机动性啊，并没有做得很好。呀，林玉君，中间的快攻好球。第一时间的出手还是交给廖鸿生，4分的差距啊，10-14。啊，这球想要撇，没有来得及撇，就已经被对方给拦死了。李俊佑。其实可以看到，他有点想要去放慢来打直线哦。那其实可以看到，刚刚整个的路，如果他出手快一点的话，或许斜线这个就可以穿越过去。还等了一下下啊。所以我们打球的时候，这时机点啊，掌握的是非常重要的。哇，这发哥真的好轻松啊，洪龙发。你看到他的整个空中哦，最后选择要往哪边走？这球走斜线啊，因为球有点短，没有硬往直线转啊。其实刚好这个的位置对上了李源啊，李源其实跟洪龙发2个毕竟弹跳能力还是有差异哦。所以洪龙发在这个角度来打的话呢，是打得非常轻松。是。哇，想要包一个长线，可惜了，这球没有啊。李源的整个4号位的一个长线的进攻，球出界。
哇，有时候你真的看洪龙发这种发球，他的抛球，他真的一定要弹得很高，要不然这种发球很难发啊。你如果在现场看，就发现他的球抛得很前面了，是整个飞进去的。对对，哎呦，其实真的是哦，最后的那一个最后的加速哦。其实，在跳发来讲的话呢，最早期以前的就是像洪龙发这样子一个状况，就是说他把球抛到场内里面来。因为我们说，在我们这个的场区底线到中间的这个网子是9公尺，但是你抛进来了以后呢，把距离缩短。那距离缩短了以后呢，它会得到的一个状况就是时间也缩短，那相对反应时间也都慢。哇，说着说着，其实应该是云林美金的机会，不过又是被抓了一个触网。显仁教练有跟我聊到说，当然他还是会让选手稍微调整一下体力了，所以今天到目前为止，周冠也还没上啊，周冠也还没上。好球！哇，这发哥这个球就打得看得很讨厌哦，就放慢，那就抓那个点，然后呢打那个长线的落点啊，也不用太用力。而且点又够高。其实我刚刚提到，就是说，因为前面刚好是李元的这个高度了啊，所以对他来讲的话呢，他没有威胁性，完全没有。而且拦网的时候呢，其实如果像这种情形来讲的话，倒不如就是说，我就锁定某一个路线不让你打，然后另外一个路线来做这个所谓的防守。对。好，这个球修正，再给发哥放慢。这就是我们看到的防守圈放得很大，没有错，但对前面的这种小球的机动性不够。所以可以看到今天康体对于前面的这种的球，我们说在中间属于我们也称为叫地中海这个区块的球，几乎到目前为止康体都还没办法拿下来。好，把郭博义跟周冠宇给换上来，18比13，吴英凯要继续发。哇，温义凯最近也是发球调得很好。换边，许美洲想要打一个台阶没成，再来后排，再来顶起来，不会不会。不过其实很有意思，这也是我们常常的观察了，就是温义凯打后排哦。10个球8个球一定触网。其实他如果真的那个高度够，其实再可以打更长线一点，对不对？多一个这个所谓的一个提肩的动作了。对，哎，这个提肩的动作，好，下次要跟他讲，要提肩，要提肩。对，14比18。哦，这球接得好。啊，这球小斜线，可惜美中这球打得偏了一点点，球出界。15比18。哇，又是志平兄说的，越打越低了。对，其实他那个高度是有的，可是因为他喜欢往下扣，对不对？因为攻击手往往会认为说我的弹跳能力高啊，那高的一个情况之下的时候呢，他认为说我就直接由上往下来打。其实刚刚那个球，他如果打长线，打那个首尾，应该就直接喷走了。哦，对，打前排跟后排，其实他的动作会有一点差异啊。是，好，现在是云林美金要喊暂停。稳一点。好，接发球来。其实这个地方我就要提，比如说你真的看说像前後排的搭配，比如说洪敏他真的在打后排的时候，他差不多抓的那个落点都是差不多7米左右的落点，打长。那就是打了2个角度去抓那个对方的防守的一个中间，还是防守来不及？对，一般都打1号位、5号位。对，那除非就是对方中间没有人拦网，是他那个得分率就很高。哎呦，差一点点。哇，许美中也会的，对吧？就是要这个点。不过你看了，因为两边都是连打5天的大专的联赛，所以你看两边的发球，哎，其实就都调得很好哦。对，跳发的稳定度都有。
打长线，可惜，哎，这个球就有一点点打的怎么讲，不够果断啊，不够果断，相当的可惜。会上一位请求替补8号下7号林胜恩上场。好，现在把林胜恩给换上来，20比16。李俊佑继续发。这球是拦网出界。006队18号林家伟拦网出界，还有看队得分。3分的差距哦。王俊杰。这个球真的有那种毛起来 K 的味道。对，那你可以看到整个在拦网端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球很容易喷哦。那大部分的就是手型没有把它做固定好。21比17。周冠宇的整个对角线的出手啊，感觉上好像那个手还没有打热啊，还没有打热。他其实他这是用拉高点哦，你看他手伸得很直，他是完全用手腕的一个边甩的一个动作。但这些动作来讲的话呢，如果说你控制的不好，球会比较长。所以冠宇来讲的话呢，你可以仔细观察，他这种奥赛的比例会比较高一点。哇，这个要转直线，直接被许美中给抓得死死的。许美中今天调整的相当的不错。哇，跳得很高接连这2分又把整个台北康体的气给压了下去。现在是6分的差距，台北康体喊暂停，17比23。你如果没办法举，你说要举高，你要出声音你看到那个球不好了，你还正常的时间进去，那怎么打？你就只有力定了。不好的球，攻击手慢一点进去，你才有时间去抓。自己打那么多球了，自己要留意那个球的状态是怎样去调整了。要跟他跑，不要放掉防守。好，暂停结束。林美健队18号林家伟的发球。好，也有球迷在问说张佑成那波来？张佑成今天有实习要上课。在师大体系就是一定有这一种尤其到了高年级，可能就有一些实习了。对，哇，这个球扣得重，可是救得更好，可惜呀！直接接是接得很扎实，可是直接是接出了界啊。开看队16号周冠宇的发球。18比23，周冠宇的发球。这就没有能够过网。这有些球迷在问了，今天是在屏东今天在屏东，今天是屏东台电的主场，所以说待会第2场球会是屏东台电的一个初赛他们也有主场的活动。开看队请求替补16号下1号陈朝喜上。好，现在在整个台北康体的部分，再次把陈朝喜跟雷诺给换回来24比18。12号徐美中的发球。许美中的发球，哇，这就有用力差一点点了，偏了。19比24。开看队7号林胜恩的发球。哇，许美中，这从后排穿出来，先是把这一局给买单，25比19，云林美金龙抢下了第1局。25比19拿下第1局，目前结束1比0。
气牌19年，一起封社群。进入气牌官网，完成会员注册及以下步骤，即可获得脸书、IG 专属滤镜哦。让我们一起燃烧排球魂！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企业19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全新阵容，全新挑战。10月14日起 ，Fire 火力全开。加入气牌会员，享受更多活动资讯。赛季直播，一起见证巅峰对决。想要参加抽奖吗？想要知道更多气牌资讯吗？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点选右上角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加入气牌会员，更多好康等着您。我有趣的趣事就是，我还是不断的在比赛，没有什么有趣的事，就是一直飞来飞去，当空中飞人。搭飞机会水肿，就这样，没有什么有趣的事。有趣的事是我们两个是同月同日生日。真的，我们两个都是6月8号，我也是认识子云之后才知道我们同月同日生日这样。我们练完球的时候，教练会叫我们去游泳池游泳，就可以玩水啊，然后消暑这样，很欢乐。那我对他撒娇好了，好，那学妹要乖哦，学妹要乖，妹妹要乖啦，这样。云婷爱你哦，啾咪。学长，我肚子饿了，可以带我去吃饭吗？好啊，走啊。企业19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全新阵容，全新挑战。10月14日起 ，Fire 火力全开。加入气牌会员，享受更多活动资讯。赛季直播，一起见证巅峰对决。我觉得我们如果都拿到冠军了，还说有遗憾，实在太矫情啦。然后，但是我只希望我的队友在新的赛季可以平安健康的完赛。就是我们希望我们的球队能够更加的流畅，然后默契也能够更加的好，然后技术再更成熟，这样子。大家可以拿出士气，然后用我们的精神去感染现场的观众。气牌19年，一起封社群。进入气牌官网，完成会员注册及以下步骤，即可获得脸书、IG 专属滤镜哦。让我们一起燃烧排球魂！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好，在整个第一局的整个状况，你只能够看到就是整个这个云林美金龙的调整啊，这难怪前5天会一个这个5连胜，而且15-0啊。
那确实在整个进攻呢、防守各方面都调得很好。那当然，像刚刚金芳也聊到，就是在整个康体好像觉得，不管是那个布阵啊、拦网还是那个整个防守的队形，好像都还在调整当中了啊。对，在整个的一个我们说叫扎实度了哈，也就是说它的一个这种要求到这个所谓的一个这个精确度，都今天做的不是很好。感觉上都可以看到有做了哈，但是这种的一个组合上面就是有一些欠缺呀。转直线，发哥哦，真的是好轻松啊！哇，真的是你看他最后那个转那个直线打长线，让你真的是又是一个措手不及。其实这种东西来讲的话呢，就是在场上的专注力，我觉得选手专注力哈要去特别的去自我要求一下。因为他任何一个这个角度都有可能打进来。还有，好，看看这次的攻守转换，直接拨，哎呀，这个球没有什么太大的用途。对，哇，又让发哥，所以说看洪荣发打球真很有意思哦，就是轻松到你就知道说，反正我就很清楚，就是说，第一个那个战力值它够高，那个点它又打得够准，所以就对你真的是莫可奈何，没错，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就是说明明你想要去拦他，想要去守他，但是你不容易去判断出说他会往哪边走。哇，打一个时间差，又是前排中俩西系林玉君的拦网，哇，可以来吸干都后啊！哇，这反倒让切进来的郑胜瑞基本上踢到了大铁板。对，你可以看到的，基本上我就觉得说他的攻击上面来讲的话呢，路线的选择哈，并没有做得很好。对。又一次，连拦两个。哎呦，其实有的时候你上去的时候，你真的要看，对不对？对，你真的要余光要稍微瞄一下。其实一个攻击手，你的出手绝对是要看拦网的手在什么地方来去做改变。这两个球是完全没有去做判断，上来就打。林玉君是连续2个漂亮的拦网。徐美中今天真的是打活了啊！对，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用前排来吊后排啊，那基本上可以看到康迪在整个的拦网上面来讲的话呢，其实这种球应该你的站位3个就要站中间一点，再去做移动，所以你可以看到整个的拦网上面它还是很空洞啊，所以美中在出手就很容易了。奔到后来大家都没感觉，然后被拦到整个视线就掉下来，要么你就喂到一个状况好的嘛，喂到让状况起来嘛，奔来奔去就没了。球一接不好，就大家更没有信心啦。那个球现在嘛，讲到就背了，你要今天爱爬出来，对不对？要不然就等大家都没信心，对不对？这个基本上来讲的话，我们就时常会有一个开玩笑在讲啊，举球在分财产你一下给这个过不了，我就换下一个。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呢，有的时候选手了哈，他就像刚刚显成说的，他比较大胆的方式就是说，你不好，我就是把你调整到好。是。发哥侯龙发，你看打球的那个逻辑啊，像这个球，他一样等到最后，射他的球位外侧，力量也是差不多6分力。基本上我们说，在整个拦网上面来讲的话，其实它可以再慢一点点，而且看得更精准一点，不是只有单独跳。今天可以看到国北来讲的话呢，就康体他整个的一个拦网来讲的话，他只有跳，但他不管就变成说随便对方你怎么打，还是会来。哇，真的是每个点都打不过啊，每个点都打不过，中间过不了，雷诺过不了，现在该怎么办呢？哇，这真的是有点比较7-0的开局啊！这美金龙不自己失误的话，我想啊，康提他真的是这个康提都会很难打。好，终于。对，还是交给雷诺啊！一定要把这个点打开，要不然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拿下了第1分，1-7。郑胜瑞，
可惜了。台北少年队8号郑胜瑞发球出界，云林免救队得分。云林免救队20号林玉君的发球。好，林玉君刚刚有2个相当漂亮的一个拦中啊。是给谁？这球给谁？哇！他也要把它打过去啊。对，重点是，对啊，显生讲的，啊，你们还给怕鬼啊，先处理球。对，先处理球，就算是错了，还是要先处理球。哎，这真的是，这通常来讲，这个球结束应该福利挺身20下吧？这个不行，体罚会被告的。哇！哇，又是打偏了，李源越打越没有信心。是，整个都乱掉，整个都乱掉了。没关系啊，再来，阿吉，没关系啊。体罚会被处罚，那就不要，只能讲一个基数，那自己就该怎么办？我没有体罚，不自己反省，自己反省。哎呦，这球还差一点点救回来。台北少年队快攻得分。好，军人的快攻这球终于有所突破啊！哇，不过现在双方的分数已经到达8分的差距，2比10啊！哦，哇，这个出手许瑞恩真的是完全当做没有对方没人呐、其实在这个拦网上面的位置也不对，你可以看到刚刚可以打这么大的一个角度进来哦，那完全是这个位置已经被偏离了，完全没跟上啊，完全没跟上。洪荣发加线，好，这个时候要不要挑战？要了。台北少年队请求挑战。哇，这最近的整个状况真的可以看得出来，洪荣发的状况真的维持的特好啊，特好。其实有的时候你知道这个打排球真的就好看的在于说，你第一个你不觉得他壮，你也不觉得他特别有力，你也不觉得他特别高，可他那个综合起来的那个力量的展现，哎，贯穿在那个球上面的威力，这完全是跟你看到那个体型是完全2个回事，对不对？洪荣发就是个例子，看起来瘦瘦的啊。对，以他的经验跟他的能力来讲的话，我觉得他对上康体了，因为今天可以说康体来讲的话，各个的身材条件哦，我觉得没有洪荣发好。所以基本上在他来打的话呢，他可以打得更轻松，会有更加的冷静的一个这个头脑去判断他该怎么样来做出手。那个逻辑就这样，我们打球都一样，你不能硬要拼到每个都9分，你不可能的。你常如果能够6、7分力这样顺的打，又能够打得久、打得稳。对不对？其实，在场上来讲的话呢，其实一个重点的哈，就是说你打球的过程一定要冷静。那现在来讲的话呢，其实刚刚可以看到康体的一个失误，就是有点慌乱。18号雷诺的发球。3比11。而且你可以看到。这基本上，它整个的拦网的一个形态里面呢，并没有太大的战术。也就是说，今天你可以看到被吊到了以后呢，基本上他第一个被吊到这个篮中，他没有办法去做第2次的弹跳，这是第一个。旁边的4号位过去想要去补小球，但基本上他过去了以后，他看到动作也没有做一个所谓斜拦的一个动作，所以很容易被吊开来。雷诺的后排。台北少年队18号雷诺从后排攻击得分。所以说，其实大家看啦，因为我想很多的观众也看棋牌看很久了。其实你听到我们每个球评来啊，那个分析那个角度，你就很清楚知道，哎，其实不叫简单呐，你不是讲起理功，你就躲手七分鬼，你躲的口啊，没那么容易啦啊，很多学问，你的定位，你怎么样去抓对方的手型，都是学问啊。对。那当然很多就是经验了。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你这些的动作你常做，你就会得到比较好的一个经验，然后在比赛的时候就比较容易去发挥出来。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整个的排球比赛里面呢，我觉得最大2大问题，第一个就是所谓的接发球，因为接发球其实真的是平时队伍应该算是真的练得最少的。第2个就是在于拦网。
拦网的一个区块里面，因为拦网你跳在空中了以后，这个位置定下来了，你就没有办法去再做任何的转变，所以你只能剩下手的一个动作而已。所以说，这拦网的一个部分，还有组合的一个部分呢，要去多做一个所谓的一个训练跟组合。呀，好，这阵台北康帝的主攻的部分还是不是很顺，吕源换下去把林胜恩换上来。好，这球应该有球位。哦，没有，要挑战，要挑战吧？他有听到志平说的。对啊，应该是有啊，看起来。挑战项目为拦网触球。其实今天来看的话，我们严格来讲，到目前为止，康体他还没有找到整个的一个他们真正打球的一个方法，就那个队形都没出来了，没出来。而且你看到，包括在这个所谓的一个举球的一个过程里面，你的修正球的时候，你还往里面来举。应该他尽量拉长出来，让攻击手去打。那你往里面来的时候，其实他的整个拦网的一个组合度，它就更高了。呀，要么就是寻求最近的后排上来打。那今天的康体的一个后排又少，而且又少一个周冠宇，所以说也就只能雷诺这边来这个单兵。哎呦，梦话还真的是无所不在啊！梦话真的是哇，哪儿的比赛都会看到他，很棒。哦，有啦！这个球说没碰到，那真的就太神奇。哎，他刚好从中间穿过去啊！那是我乌鸦，我的视力减退，我道歉。不过其实刚刚看到那个球，他是完全是说他是原本就想要打 touch out 的，所以他是平击出去的，是扫平的啊。15-4，哇，这差距到达11分了。又是一个搭配的问题。哇！那我倒觉得说，像这种情形干脆就是康体全部换掉，给这些二军给拉，对，全部换去那边去给他们，因为这让他们就没有任何的压力里面去打。对，对啊。因为我的印象很深刻，就是有一年这个我们说去打国际赛，那时候早期还15分制的，那结果呢，那个时候是巴西跟德国，巴西一开始那就是先发的，打得不好，你知道吗？那教练也火大，6个6上6下全换，结果那个我们说的这个板凳直接下去了以后，他没有任何的压力呀，越打越好，反正打得很快乐，打得很开心，结果德国被他逆转。哇，这整个第二局的这个状况真的是完全无法想象的一个内容啊！16-4，也可以看到大家压力蛮大的。你压力越大来讲的话，对你就是一种越放不开，对，越放不开。有了！好，这球给的修正的稍微短一点了啊。这个再不多拿几分了，就会创下7点里面得分数最低的。弹回来碰到了美中的这个右手臂啊。5-16。要打一个大对角，有没有碰到？没有，这个应该是没有。但美中很笃定，一直要教练来挑战。挑战的是拦网触球。看那个出手的瞬间啊，我们当然看到那个弹道是没有什么被碰到偏移的那种感觉了啊。连续2周，我们都会在屏东，那也都会是屏东台电的主场，也欢迎在南部的观众朋友来现场看球哦。有，自己在旁边自己出手，感觉是最直接的，看得很清楚啊。李教练很开心。没错，有这就有 touch，啊，这个轻松一点，第一台半丑一啦，丑一。
李敏就队18号林家伟的发球。林家伟的发球17比5。哇，今天就真的哦，真的就是台北康的今天打起来都就直接就是上去出手，都博下地没有再多看一下下、哦。对。台北康队请求替补8号下，9号张浩博上。好，现在康体再是做了一个人员的交替啊，把张浩博给换上来，18比5。哇！突然间看到了美津浓放短之后，有破坏了整个防守接球的阵型，也使得这个球台北康体又是在整个接球上又接的跟举球上变得比较为难了。18号下，11号张浩威上。吴承翰跟张浩威这时候给换了上来。张浩威的发球，好，这边雷诺夏把周冠宇给换上来，在整个台北康利的部分，19比5。这个出手够快，好球，杨承恩，手举得相当的高，直接手腕点扣。台北康队1号陈朝喜的发球。好，压线。哇，吕教练真的很赖。我刚刚这样。因为那条线在我们的面前，我刚刚瞄一下，我也觉得好像，蛮接近的，但应该没有，当然应该没有。对，就看看是不是刚刚好。我就觉得排球选手应该去跳远，你知道吗？这踩板都如果能踩那么准，那太难了。不过真的常常看到这种排球选手的跳发，真的都在那个线的旁边。对。差不到1公分呢。其实这个就是说，你要时常去算你的步伐了，因为其实，在发球的过程里面呢，尤其是跳发，你要很认真的从这个所谓底线往发球区的方向来跑，那大概你就可以抓到说你的一个这个步伐里面呢，大概需要多远的距离？没有，真的嘞哈，差一点点，真的。对，哇，陈浩宇其实是很能跳的啊。李敏佑队挑战失败。好，基本上拿下这一分7比19。哇，往后退了一点，对，真的有点被干扰到。其实他真的有往后收一点，对不对？不需要，都个冲尾的丢啊！哦。反正有点丢回来，反倒那个整个距离算起来就不对了。他自己也看了一下，真的差一点点，所以他这一次稍微保守一点，有的时候抛球不要抛那么前面。20比7。没有吧？这个是没有。对。不过其实真的想要温义凯记住这种感觉，球是可以打平的，可以打长线的，没有说一定都要往下扣。其实天气没有很冷啦，我们刚来到屏东，它还有将27、8度啊。现在天气算非常的好。对，8比20。哇，这球切的刚刚好，切的刚刚好。其实这次的防守应该是来得及的，你可以看到他最后要出手的时候，反而是去手撑地，不是手去救球。吴承翰开网球，其实那种瞬间下去，应该是有机会碰到的。呀，21比8。陈立硕。
哇，这球飘过头了。云品中队99号陈玉硕发球出界，台北汉队得分。台北汉队17号杨承恩发球。哦，位置对了，对，但是站太高了。温一凯做一些个人的切入的动作啊，哇，这球其实很用力，来也挑战。台北汉队起球挑战项目为跨越中线。好，要挑战的是脚有没有越中线啊？其实这种的一个挑战是蛮有趣的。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个的画面，他没有办法去另外一个画面同步的去看这颗球，所以说如果说单以这个所谓越中线的一个状况里面来讲的话，它很有可能会产生。来看看最后，他就那个球落下去的瞬间，触到人的瞬间，跟他的脚的相对的时间呢？对。我刚刚去，因为在温一凯那个球有点追着球打了，所以后来那个重心下来的时候，确实是在那个线边多走了2步了啊。那不要踩过去就好了。来看一下，所以他这个地方没有问题，没事，他没有问题。他自己的脚还知道要转弯呢，还真的转回来啊。不过代表当然代表他的肌力够，平衡感也很好了啊，拉得回来了啊。好，这边还是在云林美金龙的身上，22-9。吴承翰的发球，直接压没压死，哨音响。好，反而自己越界了。对。23-9。哇，这球真的，这转的太多了，真的。这个弯实在转的太大了。10-23。哦，好球！这才是周冠宇该做的事情嘛，对不对？其实他也是一样，他的状况里面呢，跟温一凯有点类似。他在攻击里面也少了一个提肩的动作，要不然他提肩的一个动作，他球就会比较有一个增加一个抛物线的一个动作。他都扫的比较平了，对不对？对，所以他的一个弹跳点要更高。哇，可惜了，可惜了。对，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少了提肩这种动作来讲，球它很快就下去了，就会变比较平，因为你距离越远嘛，所以少了这个弧度。24-11，好，来看看温一凯的发球。哇，这个发球114啊！就亚洲选手来讲，这是一个相当够水准的发球啊！温一凯真的是哦，用力给他撒了哦，这个没有在客气，哇，跳得真高啊！球又炫又重。第2局结束，25-11，现在云林美金龙2-0领先。有，就是平时上，就是生活，不管球场上还是球场下，都对我们蛮好的。就是刚进来会特别照顾我们，然后带领我们进入这个球队。有，我觉得就是在球场上，然后像上次开幕战的时候，其实学姐都，就是失误，她都是鼓励比较多，所以我觉得有。就是学长们在场上都会鼓励我，不然就是叫我放开来打，就不会让我那么紧张。然后在场下的时候，他们会带我去玩或者是示范之类，培养感情。
气牌19年，一起风社群。进入气牌官网，完成会员注册及以下步骤，即可获得脸书、IG 专属滤镜哦。让我们一起燃烧排球魂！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企业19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全新阵容，全新挑战。10月14日起 ，Fire 火力全开。加入气牌会员，享受更多活动资讯。赛季直播，一起见证巅峰对决。就是玩手机、玩游戏、打电动，然后不然就是好好的在宿舍里面休息。我喜欢出去外面走走，因为自己喜欢到外面散步，然后逛街、听音乐这样。我是尽量都待在家里，比较喜欢睡觉。对，我也是，就是因为平常比赛跟训练都很累，所以只要难得有放假的时候，通常就是待在家，然后追剧、看电视之类的。确定要问我吗？我从休赛季开始就是一直的比赛到前几天才回来，所以我就是不断的练球、比赛、练球、比赛、练球、比赛。就是休赛季的期间，还是会不断的保持球技，然后放假的时候会跟朋友出去玩。想要参加抽奖吗？想要知道更多气牌资讯吗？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点选右上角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加入气牌会员，更多好康等着您。有就是平时上就是生活，不管球场上还是球场下，都对我们蛮好的。就是刚进来会特别照顾我们，然后带领我们进入这个球队。有，我觉得就是在球场上，然后像上次开幕战的时候，其实学姐都就是失误，她都是鼓励比较多，所以我觉得有。就是学长们在场上都会鼓励我，不然就是叫我放开来打，就不会让我那么紧张。然后在场下的时候，他们会带我去玩或者是吃饭之类的，培养感情。好，这场美金龙云林美金龙跟台北康利的比赛，目前2局打完了，哇，第2局真的是把两边的当下的状态完全给打出了一个原型啊！不管你还是好还是不好，反正就真的是现出原形了。其实可以看到哈，在以这个云林美金龙来看的话呢，其实他今天打的算是蛮流畅的，所以对他们今天的一个打法来讲的话呢，他们没有太大的一个压力，好，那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大家这个在场上的这个笑脸迎人啊，那反而是看到康提来讲的话呢，是有点沉重哦。我觉得他们今天的一个状况里面呢，可能在整个的一个这个我们说每一个技术的到位哈，还没有进入到整个的状况。那可以看到打起来是相对有一些压力存在了哈。那我觉得可以释放开来，哦，不管怎么样，今天的比赛里面呢，一定有输有赢。那你就是在这个当下里面呢，尽量把你的技术展现出来，而且又是一个团队的一个表现，更要展现它整个的一个凝聚力。
其实有时候看美中就好了，他已经超过30岁了，可他的现在的状况的维持，跟这些小老弟比起来，完全不逊色了啊。其实美中我觉得他自己有他的一个要求了啊，他有一个梦想，对他一直梦想。当然，他当时也是希望能够到旅外去，但是一直没有那个机会。那没有那个机会的时候呢，他反而在台湾的这个舞台，他把握住了。那当然你可以看到，他虽然已经在这个外面来当这个教练那他还是维持自己的一个训练。是。那你可以看到，其实以他在今天的一个云林美金龙的一个表现里面来讲，还比这些大学生还优秀啊。对对对，维持的还更好。对。好球，心脏地带，对，这个拉高点来打球的方法很多种，真的。最重要是不要一成不变啊。1比1。又是一个中斗，你可以看到整个拦网上面中间旁边的定位跟中间的组合是完全没有组合可言啊，就是让就大胖的啦哈，就各自玩各自的。不，有时候为什么我们会讲的比较直接？因为讲实在话，你从电杆呢，你就一定有问题嘛，对不对？所以说，我就觉得说，当你这些问题，你起码去修正一下。对，其实有一些就那也是一个你对你队友要负责啊。你前面都让那么大胖，你后面怎么守啊？很危险啊！其实拦网的一个目的，你要拦死对方，真的我觉得有点难，有点难。但是我们说拦网，它最重要的还是要把你的这个拦住你的路线。我开一条路让你走，这一条路就是我有人在那边等你呀。哇，这个后面切 C 切的真是相当的犀利啊，林玉君。3比2，还有，哇！发哥这个被挡回来，再来第2波。哇！温一凯这个跳得真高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的一个美金龙来讲的话，他的攻击手不再完全依赖就是长攻，有的时候长攻自己也可以去逮到了机会的时候去做一些变化。好像刚刚洪龙发就是一个快攻上来，做一些不同的变化，让对方去捉摸不定。4比2，这球飘出了界啊！其实运动员真的就这样，你真的要有目标了啊。那你那个成长，如果说你那个目标很清楚，那自我的要求，那再加上经验的累积，你才有可能到不同的 level 嘛，对不对？一定的。而且现在讲实在话，其实旅外的机会还蛮多。你看这一年，对不对？对。好，抓得漂亮，第一时间，手法也很重要啊。吕俊佑的快攻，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吕俊佑他在整个的进攻来讲的话呢，其实他让球放慢到这个左侧打直线的比例蛮多的。对呀。但是反过来看到今天康迪一上来就出手，他并没有去选择路线了。然后这个球他自己抛不好了，这个球真的是进去的慢了，那个碰到球的时候已经是完全往下掉了。对。他那种抛球却你要跟得很快了啊，因为他抛得很前面了。其实还是要这种球的时候呢，就是球稳了，有的时候把它顶过去就好啊。温一凯还是想要用力 K， 这球被拦了下来。哇，这也是整个算是台北康迪到目前来的最漂亮的一分啊。不过刚刚可以看到这个的拦网来讲，如果说从这个动作来看，雷诺那个球他还是平的，是温一凯自己去找手，对，他的点掉下来了。其实有时候看温一凯打球，当然就是很直接、很豪放了，可是就是往下扣就对了。不，有的时候呢还是要去动脑啊。这球救回来，还有中间的短平快啊，就真的出手快，要有变化啊。这球被他抹掉了，好球，李俊佑。平行的 B 快，好，轮到温一凯的发球，6比5。
哦，这个站位不错，打要一个骂包，身体往后攻的同时，这个球真的只能说是头顶上的一个出手，凹尾瞪来啊！有这种出手来讲的话，有的时候可以自我去调整一下，因为这个骂包球来讲的话，有的人就是很亢奋哦，就是想要来吃一个很漂亮的球。但有的时候你轻轻往两侧来拨的话，它效果也不错。哦，还有转直线，好球，徐美中。5点中队12号10点中4号位攻击的分。其实你看徐美中这几个球打的就是很清楚了啊，那个球出来一点啊，那等一下下往直线送啊。对，稍微放慢了一下，来一个躬身啊，来转一个方向啊。这是有经验跟没有经验的一个出手打法。8比5。哇，又霸包，哇，真的是，哇，真的，你看温一凯现在的发球，一方面他在抛球部分其实蛮仔细的，啊，那个点有定点出来，好像发起来就比较顺，对方接起来就一直出纰漏。好，现在不叫暂停都不行了，5比9，康体现在4分落后。把球接好，不用到位，接3米就好。一样接强啊，不用。先把球接高就好了。现在防守都慢慢起来，接发球一定要过。他们发球的动作很大，看起来很大力，但是你要最后你看他的出手，还有击球、抛球的位置，那个都是你可以观察的一个东西啊，是不是强击哦？暂停结束。其实我觉得显然又讲到一个重点，就是你比赛 Q 也魔性惊到，对不对哈？对。有的人的在整个的攻击后做的很大，但他球不一定很强。好，来看看暂停过后。哎呦，哎呦，这就还有。再来！哇，没配好。啊，这球还有哇！不过这一球其实双方就是那个积极的态度。其实观众要看就这种东西啊，输赢已经不重要了啊。对。所以如果说你可以看到美金龙，他虽然在领先的过程里面呢，他还是这样子的一个很积极的去不放弃任何一个球。那如果康体他可以慢慢透过这样来转变了。我刚李鹤轩那个扑球啊，真的是第一时间呢，真的很快啊，想要抓，稍微响啊，这球应该是挪印，今天应该是挪印。对，他判定的是一个失击球，没错。对。还有看热得分。还有看热5号黄信杰继续发球。7比9。这是完全打老人球啊！这其实如果说你仔细再去看的，有的时候你真的我们说要去应对，你要去了解这个选手的习性。其实美中来讲的话，你的拦网啊，除非说你看到他是这种追求，就是这种来不及追求的，你才要早跳，要不然你可以稍微慢一点点。因为美中他也是会在空中等待再做出手的。是。啊，这球打一个时间差。还有看18号雷诺接出来的得分。每个人都有一些出手的手法，你要知道观察说他喜欢怎么玩球了啊。还有看1号陈超喜的发球。其实我们常谈到的就是说，比如说在比赛，大家都很重视一个叫情收嘛。情收的一个目的，它的根据就是百分比嘛。那百分比就是透过人的一个习性嘛。那透过这个习性的一个状况，你就可以抓到他这个人的特性是属于什么的。哇，真的是这个球算是洪荣发有用力啊，甩得特别的快啊。
你单扣要抓他几乎是很难很难啊。所以我说基本上，你如果说抓不到没有关系，但是我就是固定好一条线，就跟给后面来守。好球，中间的突破。好了，最起码第3局到目前康体在整个进攻上打得比较流畅一些了啊，分数也还能够咬住啊，9比11。不过像刚刚的一个举球的搭配哦，他还是有点被挤压住了哈，攻击手。那当然，一个是举球，一个是攻击手，你自己要调整你的位置。短球。哇，又是突如其来的变频式的出手。所以这防守的站位啊，你可以看到，其实你可以看到中间的像周冠宇已经切进来这边做补位了，后面就要上来了。红龙发到目前得分率100%，拿了9分，攻击拿了8分啊！哇，再是直接的发球得分。许美中到目前拿了有5分。那温义凯到目前已经拿了有10分，又没接好，又乱了。哇，连续2波的接球都是有那么一点点落高啊。来不及了。哇，现在整个很夸张一个数字是，云林美金农的整个攻击得分啊，32分当中拿下26分啊超过80%的攻击成功率，到目前为止第3局啊，相当的高。对，10比14。哎呀，这就没顶回来，可惜了。云林队47号温义凯的攻击得分。云林队20号林玉勋的发球。直线还是被守住，这球拖。再给快攻，还有，哇，这球还是忙中出错。其实比较麻烦是对哦，康体今天怎么配都配的不是很顺啊。好，这球要来挑战，看到底有没有触手、拦网触球。第2场球将是屏东台电的这个比赛啊，那现场也看到今天是屏东台电的主场啊，这蛮多台电的这些球迷们啊，跟这边在屏东的这小球员们嘛，都进到了场内啊，家贫如潮。好，这个挑战到底有没有 touch 到啊？内埔国中的同学有吗？这个应该是有碰到，有碰到啊。还有看这挑战成功。15比10。
哦，这一球周冠宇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斜线的对角。 2号队16号周冠宇的发球。给的有点短啊！哇，真的是绕高体啊，林胜恩。 好球，及时的火力支援，不等了，直接来。12比15。哇，真的是哦，这完全抓不到啊！对，李俊佑这个球也是要上去之后，真的发觉，哎，右半边没人呐。对，其实可以看到这个球来讲的话呢，他其实自己虽然身体是稍微有点往后倾啊，但让他能够去打这个角度呢，打得更斜。16比12。好球。 雷诺的这个重力加速度啊！2号队18号雷诺从后排攻击得分，也是啊，趁着对方并位来不及的同时啊，3分的差距。林胜恩的发球，我觉得有点平了。发球发得漂亮啊，林胜恩。 帮台北康帝再拿1分，14比16。短啊，想要放一个短球，可惜了。还有看队7号林胜恩发球未过网，云林舰队得分。 47号温义凯的发球。好，再轮到是温义凯，第2局他在最后的那个局点的时候发出了一个114的 S 啊。哇，发哥真的是啊，很准啊！要挑战吗？这个球的落点现审是判定是硬。 那台北康帝要来挑战这个球的硬奥点啊！其实有时候你看这种在整个后排打这种长线，那真的就是不断的练，不断的练，所以那个收复的力量，那个球落点差不多在哪里啊？就是不断的练，不断的练啊，练到那个精准度出来啊。对。 哇，现场还有这个很多的同学一直在进场当中啊！今天整个屏东肯定会是相当热闹哦。尤其下一场是台电的主场啊，支持在地的球队。今天感觉起来，屏东打排球的学生全部都来了。其实就应该这样，对不对啊？来感受一下，以后这也是他们的一个目标哦。 来看这球的落点，哎，真的哦，出界，出界啊！成功的挑战。好，这个时候美技能也再提出挑战，是拦网触球。拦网触球，看看这球有没有 touch 到。拦网触球。 有没有 touch 到呢？因为这个点
算是拉得蛮高的啊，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削到。啦啦队想要跟镜头打招呼，节奏也会乱掉。好了，最多就是来回就2个挑，不可能有第3个挑战了。对，没有，手收了，收了，刚好闪过去。没有，哇，这2个挑战折腾了要2分钟啊！好。确定这一球是出界，那也没有 touch 到，所以这一分是在台北康帝的手上，只差2分啊，15比17。哇！这是打什么？这是打平行的 P 耶。对啊，其实可以看到，那美中的攻击里面，它完完全全是可以看到你拦网的位置在哪里。嗯，哇，真的是等球再流出来一点点，刚好顺势直线都给杀了哎。哈，因为直线的距离真的非常短哦，所以在拦网的时候，直线的一定要先顾好。哎，打这种长 P 真的不多嘞哦。对，18比15，代表他现在的状况很好，速度跟得上。对，跟得上。雷诺转直线，好球。排球最好看就是当你那个蹦起来那个瞬间呐，而且那个出手又快，你速度跟得上那个球，哇，那真的就好看啊！台北看队1号陈超喜的发球，16比18，搞了半天，整个美金龙跳的速度最快的是许美中，撇没打死，哎。乱套，整个乱了。哇，这已经第2次的眼睁睁看着球落下，没有人去看吧？哇，这好不容易都救起来了，竟然没有第2个人去补啊！19比16。硬是身体的整个切入的角度之后往反方向撇啊！台北看队18号雷诺的发球，还是2分的差距，17比19。哇！哦。许美中高度够高了，对，真的，打点，看看这个影像，国外看得到，还有没有什么旅外的机会？哇，真的是球迷讲好感人，年轻的美中回来，有哎，有那个 feel 哎。哦，这球救得漂亮。还有，哦，在我们的面前，来不及，虽然我们的手伸出来了，这球没有来找我们。哇，不，这个球精彩啊，两边都精彩，好球。关键这分，台北康帝拿下20跟18，现在还是2分的差距啊。廖鸿生的发球，哦，真的是狠狠的跳，狠狠的 K 啊！这是温英凯的标准动作啊。所以整体来看的话呢，在国北啊，其实他拦网的高度并不高啊。但他们的攻击的时候呢，因为他气度性比较高，你可以看他弹跳的攻击的部分来讲的话呢，哎，他反而是会比拦网的高度高一点。还有哇，美中这个反应真快，差一点点，两个人都上去呀，还想要打一个秋位没成。
啊，给的有点短，真的很大胆了，美中。哇，拦网前排中，前排中，哦，这个拦网真是漂亮啊！完全被抓得死死的。哇，这股气好不容易，这个台北康帝提上来，又被对方给压下去，赶紧喊暂停，4分的差距，18比22。3一样先接哦。还没有结束哦，还没结束哦，拼哦，拼一个，拼一个。来，加油，来加油！加油！拼个，还没结束，还没结束。4分的差距哦，22比18。哇，真的是怕北撑了啊！打不过，打不过，真的打不过。这个球已经算是蛮开网了啊，不过这一球还是没有办法在整个高度上有任何的优势啊。23比18。好，中间的快攻，王俊杰。对方队5号王俊杰的快攻攻击得分。这个有点做了一个小小的调整啊，有点飞身进来的一个快啊，就是有点比 B 还短一点。那这种错位比较容易造成对方在拦网上面判断的位置有点误差。哇，这就多了啊！出手就发觉这个球完全是过头了。12号周冠宇发球出界。云林舰队请求替补18号下，15号许瑞恩上。24比19，现在是赛末点，洪龙发的发球。这个球要发给谁？发给差一点点，发给主审，差一点点了，再偏一点就直接打到了主审。云林舰队请求替补15号下，18号林家伟上。好，现在再把林家伟给换上来。对方队7号林真的发球。20比24，林胜恩。徐北用这种接球接这种比较短的快节奏，不过这球完全接偏了哦。其实这次他来讲的话，整个接发球的准备度不够，他认为说已经到了尾巴了哈，所以他有点放松掉了。好，现在云林美金龙喊个暂停啊，双方目前3分的差距啊。一颗，谨慎一点，谨慎一点。一个，打到下面往不下。来，让接发接起来就好啊。打过去了，打过去了。暂停结束。3分的差距，台北康帝的机会24比21啊。台北康帝队7号林森的发球。好，林森要继续发，刚刚那个跳发其实也是发的相当够水准啊。61次。有防备了，中间有跟了。哇，刚刚那个差一点又是8-8，不过补回来了。比赛结束啊
云林美金龙在今天面对台北康体的比赛，延续了大专赛事的5连胜，现在已经是连6场，赏给对手3-0，哇，近况可以说相当的好啊，3-0过关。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再回来。企业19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全新阵容，全新挑战。10月14日起 ，Fire 火力全开，加入气牌会员，享受更多活动资讯。赛季直播，一起见证巅峰对决。加入气牌会员，加入气牌会员，掌握赛事一手资讯，气牌大小事一网打尽，气牌大小事一网打尽。我觉得我们如果都拿到冠军了，还说有遗憾，实在太矫情啦。然后，但是我只希望我的队友在新的赛季可以平安健康的完赛。就是我们希望我们的球队能够更加的流畅，然后默契也能够更加的好，然后技术再更成熟，这样子。大家可以拿出士气，然后用我们的精神去感染现场的观众。气牌19年，一起风社群。进入气牌官网，完成会员注册及以下步骤，即可获得脸书、IG 专属滤镜哦。让我们一起燃烧排球魂！现在进入气牌官网，立即加入会员，勾选我已经阅读，立即加入，输入手机发送验证码，输入验证码，填写会员资料。就可以完成加入会员喽！企业19年甲级男女排球联赛，全新阵容，全新挑战。10月14日起 ，Fire 火力全开，加入气牌会员，享受更多活动资讯。赛季直播，一起见证巅峰对决。我有趣的趣事就是，我还是不断的在比赛，没有什么有趣的事，就是一直飞来飞去，当空中飞人。搭飞机会水肿，就这样，没有什么有趣的事。有趣的事是我们2个是同月同日生日，真的，我们2个都是6月8号。我也是认识子云之后才知道我们同月同日生，这样。我们练完球的时候，教练会叫我们去游泳池游泳。就可以玩水啊，然后消暑这样，很欢乐。那我对他撒娇好了。好。学妹要乖哦，学妹要乖，妹妹要乖啦，这样。云婷爱你哦 ，Give me。学长，我肚子饿了，可以带我去吃饭吗？好啊，走啊。喜欢运动赛事就来 HubSport 频道。HubSport 频道，启发你的运动因子。启发你的运动因子。启发你的运动因子。其实因为今年我们球队的异动不大，然后外援也没有变，依然是我们的最强左手外援毕亚，然后加入了 HBL 冠军的班底，子云还有梁代。那其实我觉得我们还是力拼卫冕冠军。因为今年就是有新血的加入，而且我们也是新的球队，所以我希望我们的队上搭配能够更加稳定成熟，然后能够更加有默契。为球队拿下好的成绩。我们会尽量磨合默契，然后尽量多一点沟通，因为大家都来自不同的球队，就是我们也比较少时间可以磨合，
所以希望大家在场上可以多一点的沟通和声音出来，这样。今天的赛后访问我们的吕教练，还有就是洪荣发跟许美中在现场。首先看到就是云林美金龙在最近的连大专来讲，已经是连续6场球赏给对手3-0。这今年的状况到目前是不是调的其实还只能说相当的不错，因为已经连续6战了。所以你今天在整个调度上有没有还是让选手很轻松的来做一个应该有的发挥？因为他们经过这5天比赛之后，他们昨天又从彰化下来屏东，所以比较疲累一点。但我觉得我们今天的他们小朋友的状况，他其实心情放蛮轻松的，就面对这场球赛。加上我们今天的接发球都有到位，所以我们在我们第一波组织进攻非常的好。然后刚好在拦网方面的话，玉军今天也表现得很好，所以我们拦了特别多个。所以比赛内容的话，就是比较期待内。所以我觉得今天你最失望的是你有一个挑战没有成功，对不对？对了，嘉伟害的。嘉伟说他看到他踩线，然后我相信他的，所以就差那么一点点。对，差一点点没有。对。好，我们跟发哥聊一下，就是洪荣发其实就是看你打球就一直都很轻松，前面是8球是100%的得分率，现在自己在整个打球上来讲，觉得今年真的有跟往年又有点不太一样吗？好，再次没听到。所以今年会觉得自己打球的心态跟整个状况跟去年比起来又不太一样了。对，因为就是打了这么久的球，然后看到就是队友也都进步了，然后帮我分担很多，我就会觉得轻松很多，就可以，因为队友会帮忙吸引对面的注意力，所以就更好的去取分这样。那你在整个，你觉得其实有些时候自信是来自于充分的训练嘛？那你觉得那个最大的自信来自于说你这一年到底有些什么比较根本的调整，还是你觉得自己有一个很大的突破，让你在场上能够看得更清楚？我觉得最重要应该是对自己的认可吧，就是你只要觉得自己足够强大去对抗任何人，你就可以办到很多事情。所以说是有充分的自信，对不对？对。好，我们来跟更有自信的美中聊一下啊。其实阵容当中都说你是老大哥，可是这个礼拜感觉上你的状况又是调到，不管是进攻、防守各方面。所以说，其实有些时候我一直觉得你是可以给年轻选手的一个借鉴，怎么样去维持那个最佳的状态，而且不只是体能哦，而是在场上的那个很聪明的去处理每一个球。因为平时训练蛮多次的，所以就保持身体的健康，然后再去假日来应付这个不是应付，就来比赛这样子。所以就是保持心情开心，然后跟健康来比赛这样，那就是比较就等于讲算是已婚人士，那个责任感打起球来会不一样吗？其实因为他们看到我下场的话，他们搞不好觉得说他们不能太松懈这样子，然后我其实也做好我自己的责任啊，就是把每一颗球处理好，跟辅助所有的学弟他们这样子。好，不过就感觉完整感觉得出来，就这个球队现在的状况真的是相当的不错啊！也希望这2天还有硬仗啊，希望这个状况可以继续维持下去。好，我们现在3位来接受访问，我们再把时间交给清芳老师。谢谢。好，我们今天非常的恭喜美金龙，今天在整个的一个比赛里面呢，也进行得非常的流畅哈。尤其是在整个选手的一个整个攻防方面来讲的话，表现得相当不错。那反观呢，今天看到的康迪，我觉得或许了哈，这经过这个几天的一个比赛里面呢，感觉他们有一点疲惫感，所以今天可以看到在整个的一个防守，还有他的一个拦网上面的一个移位比较不到位。那我觉得这个是可以透过这个所谓的一个多场次的一个去沟通，慢慢的去做调整。那当然，透过了调整来讲的话呢，我相信他们会更好。这有的时候真的就是比赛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其实有的时候会不会这样？5场球打完了，心态上会稍微松懈下来，也会有一点放松了哈，有点放松的状况。另外一边是5场球打完了，觉得哇好轻松哦，还没有什么操到，来这边再 K 一下。
就觉得就是球队真的有很多的变化。不过当然了，就是球团这也就是教练比较辛苦的地方，他必须要去调整啊。对，好，我们今天真的是看到一场精彩好球，而且云林美金的状况真的是没有话说，也希望康体赶紧调整回来。再度谢谢在我身旁的这个青帮秘书长，秘书长真的是不管是再忙，只要气牌这边有需要，青帮这个秘书长一定是当仁不让，而且一定是给我们捧场的啊！谢谢于青帮于秘书长，也谢谢观众们的收看，我们下一场球再见了，拜拜，拜拜。 我